影片开始之前还请点赞订阅分享哦，并且打开订阅旁边的小铃铛，这样的话你就不会错过任何进阶学员的最新动向以及最新实战。哈喽各位群观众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黄德仙。那么这期视频就为大家带来的是集训青田的一个天赋演示视频。那么这次青田它的获取方法有两个，第一个呢就是参加这个活动，那你只需要把这个链接分享给朋友，朋友收到这个链接之后登录他们的 Dina 账号，然后帮你做一个集福，那你就可以随机获得一个福气值，但每个玩家最多一天封顶也就350个福气值。那么集训青田的手册只要999，也就是说你如果运气好的话3天就可以免费能拿到这个集训青田的一个集训手册，那基本上是属于白嫖了，其实还蛮不错的。如果就是对青田非常有兴趣但又不想多花钱的玩家，就可以用这个方法让各个亲朋好友去帮你存这个福气值，那么最快3天也就可以拿得到。但由于我的朋友很少，所以我还是自己用水晶来换吧。那么青田只要是旧青田满40级就可以的了，天赋不用满哦。凡是翻牌的角色都是只要角色到40级就可以用进阶手册的了，所以不一定要怼满旧角色的天赋。并且这次也是有出一个新的特质，然后这个特质的话就是用这次参加活动的一个红包，就反正就是每天打比赛啊什么的，然后存一个红包，存够多少红包就可以换那个新的特质。那新特质是讲什么的话，我会在结尾的时候再跟大家展示一下。OK， 不知不觉间那我已经存够两个传奇水晶了，那我就可以换这个集训青田的手册了。点击这边直接换，换了以后呢就可以直接使用的了。对，旧角色就可以直接变成集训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进阶小猴子。那么拿到以后，对，没错，当然事不宜迟，赶紧就给他喝水，你给我喝，立马喝到50级。哇，我这矿泉水都可以开便利店了，真的是。哎，不过讲真，这个集训青田的这个例会真的不够之前那个好看，他之前那个反身飞扣的那个特写真的是他很高光的一个 moment。 那么应援啊，就先暂时不升了，到时摆个教练在他旁边。那接下来我们可以看他的数据，数据这方面很亮眼的就是他的传控和弹跳。因为他毕竟这次这表演时间都是要运球非常久的时间，如果传控低的话就其实不太好，一来可以没那么容易被抢断，二来的话也更容易可以晃倒人。进攻属性的话，中投扣篮上篮都是过90以上基本满意。那防守属性，篮板和盖帽都有90-80，算得上是集训这个级别的数据吧，我觉得还可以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他的羁绊，那么羁绊这边就不知不觉就满了。那我们就点开看一下他每一个的属性吧。首先这个什么鬼啊，速度与激情，他是说这几个人都有盖帽技能吗？那流川放个旧流川的例会闹哪样。那这个什么亮瞎双，我觉得这完全就乱来的，完全就是为凑而凑。这个叫什么野性嗅觉啊，直接叫动物园不好吗？三个灵长类的。然后这边就是海南，首先这个就是海南的骄傲，就是把海南队他们都凑一块呗，刚好就是5个正选。这个盾羽毛我觉得挺不错，刚好就是他们进攻和防守的核心，就是他们3个人。那么至于这个羁绊属性，看看全部就大概加这么多东西，反正就是加一点点啦，也就是属于有好过没有的级别。接下来就看天赋咯。哇，我好兴奋啊，猴子小猴子的招超级骚的。那么先是第一个突破，就是他的突破手段，那么第一个加黄岛几率惯例了，我都觉得是被减低撞停。那么先是第一个这个折返，看起来好像很骚，但我觉得多余的动作有点多啊。不过这是第一招嘛，毕竟我觉得这应该只是个起手式，肯定有后续的。哇，这个好骚啊，这个我喜欢呢。这个看起来动作跨幅非常的大，那估计应该是会挺好得分的。好的，看这个急停拉杆，这个应该是刚刚那一招的另外一种，也就是传统的攻框招1.2点呗，一个就快一点，一个就是慢一点，而且这个是这一版里面最后一页的一个招，应该而且这招出手看起来蛮快的，就还不错，应该攻框得手率挺高的。我们看下一页，下一页是基板。那么基板就是小猴子这次新有的一个动作，那么这边也是确证了跟篮板有相关的，那他就是自己扣自己抢。那么这边再加一个后仰，
看一下，哇靠，我在想万一这一招如果自己抢不到怎么办，你击板出去然后球丢了或者被人截胡了，这好蠢啊。那么再看这招，哎，这个可以，这个真的可以，这招又帅又实用，因为它毕竟是灌篮嘛，灌篮的话我觉得还是可以的，中投会被干扰到，灌篮不太会。那么看后撤步，那么它本来就有的一个招，那我们看看这次有什么强化，后撤步拜佛， OK， 那就是后撤然后拐一下，也就是突破多了一段变化，然后看看能不能甩开人的，实用，这种招往往都是最实用的。新动作看看这个，哦，还不错，跨度挺高的，主要是有个前后的折返，关键就看速度怎么样了。那么再看这个拜佛击板，哦，可以，就是在拜佛的过程中你可以衔接击板，然后再看看击板的后续，不错的，这一页的招看起来还蛮实用。那么看上篮攻框了，那么加抗扰率惯例啦，那这个看起来不错，最怕就是冒点比较高，而且毕竟是第一招嘛，第一招通常也就那样。哎，这个可以耶，这个是第二点，应该是他上来那一招的，这个可以，而且也够骚，我喜欢。附属镜都是加上来命中，很实用。这个突破再加个突破顺步，这个可以耶，这个范围很大呀，两个直接就去到篮底了，两段折返，可以的，不错不错，这一版的招我都觉得很实用。加速防守招了吧，应该要到没防守，那有点太过分了吧。降低加速冷却，好的，我们看这个，哦，这个不就攻城良田那种吗？这个加速然后就抢断，就跟武藤和攻城良田的那招就一样，然后带个小位移，不过还好，就好像不是位移的太夸张，应该不至于失位的太严重。那么这个后面是加 OK 加抢断距离，那么这个是只要撞到不稳就可以触发的，也就是这种通常都是要预判对方的一个持球路线或者是突破路线，只要撞到它不稳就可以瞬间触发，是典型的高手向的招，你经验越丰富用这招越强。飞身大帽，这个我喜欢，对，而且看起来距离很足，但好像是只能在加速前提下使用，对的，应该是只能在加速前提下使用，所以真的小猴子怎么用加速也是一个很讲究的实况。那么最后我们就来到表演时刻啦，也是他这一招的核心，降低被抢率，可以的，增加晃倒率，对的，你这种花式运球就是不能被抢啊。然后这个穿挡过人，哎呦，这个看起来很帅，而且大家注意看一下，他这个是有方向要求的，是要按前摇杆，那应该是按了表演之后你是前后左右不同方向都是不同的招，我估计这个是突破的过程中可以用表演取消掉，不知道能不能防帝王断呢，应该就直接把自己的突破动作给切断。那么这个过人，哇，这个可以，这个真的骚，我喜欢，过人之后顺便接个战斧，这种有时不一定是攻击性不高，侮辱性极强。那我们看这个是可以增加撞人几率，好的，下一页，哦，这个，哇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应该是跟那招冒点不太一样的，而且只需要两，这是加后摇杆，方向不一样，对了，就是表演的，加前就是过人，加后就是可以直接用这招，对的，后摇杆确定一下没看错。后面的招就是附加这个晃倒机制，可以，很正常，然后这边就加晃倒几率， OK， 那这边回勾小拉手，哦，这个还不错，就是那么多招里面加个变化呗，你可以直接上，可以战斧，再加个小拉手，还 OK， 人球分过，哇靠，这完全就好像清风啊，我这个不会自己过了以后球拿不回来吧，这个我觉得，哇，这个不，而且不知道这个怕帝王断呢，这个看，哇靠，这个更骚，我觉得这种就真的就是伤害不大，侮辱性极强，真的完全就是真的是接球的那种风格。然后再看下一个，哇，这个可以耶，然后这个是表演的左右摇杆，然后用人球分过，然后再加个反向勾手，这个太骚了，我好喜欢，我一定要练这招。转身击板，哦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击板
距离这么短，万一被中锋抢了怎么办？这个还是这页最后一招，有点尴尬。OK， 那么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他这次新出的一个青田的新特质，也就是这个对灵动防守，抢断加3%，盖帽范围加0.25%。我第一感觉其实还是不错，因为他最大的好处他没有任何的发动条件，你装了就有这些属性。范围 0.25 就是跟摇摆人一样嘛，对，然后抢断加3%，虽然我记得好像那些抢断系的招好像都是加5%左右，我确认一下哈，是包括像是什么者引力者突袭者，对对对，像这种他们都是有发动条件然后才有5%。然后这个新的灵巧防守就是没有任何发动条件就加3%，我觉得这非常好。它就跟王牌使命一样，王牌使命为什么好用，就是因为它没有发动条件，这个它也是没有发动条件，我觉得搞一个给工程也不错哎，所以应该会搞一个吧，反正到时还是那句话，实测有什么效果或者好不好用，到时第一时间跟大家汇报。然后我刚刚挖到一个青田的小视频，实在太好笑了，我不能一个人笑，我也给大家一起看，真的吧，笑死了。这个在看天赋的时候就在想这个会不会是一个大雷招，结果一看，哇塞，真他妈雷爆了，我靠，这种真的是笑死。最后我也跟大家聊一下我对这个新角色的感受吧。首先他的招式很花哨很骚，但是看起来其实是一定是具有一定操作性的，我看到最后那些招至少都是连续4-5招那么连续来用，而且他都是要在突破的过程中可能要变招啊，根据状况看看要用哪个出手哪个变招加不加表演之类的，所以我觉得他的上手难度可能会有。那至于这个角色的设计理念，我看过策划就是说就是源于最早的时候，就是青田和樱木在开场之前这么呛嘛，那青田就是用这一手的运球，就是很花哨很但是很熟练很快的运球来呛那个樱木嘛，那么就是以这个为理念。还有像是基板那一类的招是在对陵南对海南的时候，那么他是想用一个基板再给自己一个扣篮，好，不过好像最后失败了，结果对面的福田来个空接就把他们这边炫坏了，看起来没有什么明显的短板，就是怕木生一。然后至于基板的那一系列的招是不是中看不中用，这个真的要看过才知道。反正还是那句话，到时练起来，然后到时有机会去播几场实战给大家看。大家如果不想错过青田的实战，记得关注订阅我这个频道。我是黄大仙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